5000场的基因内鬼教你平底锅真正的玩法。这边行动开始，在大厅看一下玩家列表，除了2456，其他人都是精英。有了目标以后，开始寻找队友。我的队友是10号，这把只需要刀1379。因为第一波烟雾 CD 还没好，来实验室先做个任务，等一下。在想着怎么刀人的同时，也要观察一下这里有没有人在躲刀。任务马上做完了，正当我想准备动手的时候，发现盒子，直接就给我整懵了，这怎么回事？哎，我就想说，我看个视频，我在这我平板分屏，我平板分屏看个视频，你10号你怎么回事？你怎么还没买刀呢？你我这个队友肯定只是擅长狡辩，不擅长刀人。来，让我们一起见识一下。被放逐者的身份是内鬼。看来只能靠我自己了。现在剩下7个特种兵，3个进阶，4个基因。在他们人数比较多的情况下，想要赢还是要动点脑子的。刚好我的任务也在上门区，做完以后准备往大厅走，发现3号在这里卡我视角。因为这把3号是有我任务进度的，如果等下想要谎报任务路线，肯定很容易就被他发现了，所以先对他动手。来到大厅，先把3号甩开，6号在大厅挂机，先不用管。看3号的样子，应该是要去实验室，我们呢直接去供水单拼钻通道。当然了，钻通道之前一定要看一下供电室有没有人。实验室有2个，直接起烟。内鬼释放了烟雾，果然3号在这里直接刀，哎呦，好久没玩，有点生疏，再刀一次。刀完3号以后迅速逃跑，跑回大厅，因为大厅的6号段位比较低，就算等下跟他互保，他也是会信的。来到大厅以后，2号在大厅，还有一个人从医务室过来了，发现盒子，实验室2楼的盒，第一个任务大厅下的炸弹，第二任务实验室1楼送去实验。1楼做完任务之后，在实验室1楼柜子后面躲刀，验证5秒盒，验证5秒盒自己报位置吧。我是在实验做个任务，然后我就上医务那边去了。我当时还跟那个3号撞了个面的，他进实验了，然后我就直接进了医务。我刚到医务起的烟，踩下6，我踩下6看6是不是6号挂机了，留着有用，不能投。6级后台监控我没看监控就准备去娱乐，然后我就在角落里面，然后烟13我明明救急的监控就我一个，然后烟13就多了个4号。开始发言。烟前3大厅，这个2的确在，还有6号。既然看到4了，那就下4吧。有可能是实验室刀完人之后跑到娱乐，又跑到监控去了。可能是我感冒了，说服力不强，没有人跟票。不过问题不大，我的技术不仅仅是狡辩。这已经是第3波行动，上一波7号说在看监控，这一波肯定还在。先起个烟过去看一下。内鬼释放了烟雾，先看一下娱乐室有没有人，好，没有，去监控室。用了3秒钟跑到监控，果然7号在这里。烟快散了，赶紧刀掉，然后走。现在除去挂机的6号，还剩下4个人，医务室有1个，大厅4个。2号被枪了，天助我也！注意看，监控室来了一个人，但是他没有点起盒子，直接往娱乐室走了。此时此刻，医务室的人过来了，发现盒子，监控的盒子，把张1出了啊，注意结束，下一局。我出枪后边帐篷后边的枪，我没注意往监控看，我光在想着赶紧把枪拿了，你别人故意拉忒快，我得把枪先拿了。你要不让我抢一个行吧？咱弃票让我抢一个，反正内鬼不可能赢，还是一个内鬼不可能赢。听完1号说的话，我都想弃票让他验枪了，可惜我是内鬼。请开始投票。初一结束了。好，你是真牛逼！被放逐者的身份是特种兵。